目前在台风的最新动态。现在这个中台小卷的路径在中午的11点半时候已经发布了，所以要提醒观众朋友，今天下半天开始，北部、东北部要开始受到外围环流云系的影响了，尤其是降雨是越晚会越明显。好，我们先来看到目前台风的最新位置在哪里呢？现阶段来说，它的位置已经走到了鹅銮鼻东南东方440公里的地方，接下来一路从西北转西北西的方向来做前进，每个小时现在大约还是维持在11公里左右的时速。而至于它的暴风半径呢，现在依旧是250公里，但这个暴风半径来说，相对于前几个台风，确实它是比较大的，所以这一次进来台湾之后，笼罩的范围也会比较大一些些。如果以这个时序跟这个方向前进的话，目前看起来礼拜3、礼拜42天就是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间。好，我们从整个路径的风雨分析图来做观测。如果以这个速度来说，接下来这2天的影响时间点会怎么来做观察呢？来看到下一张图表，先来锁定了这个台风，预计它的暴风圈是在明天的清晨，有机会就会正式接触到我们的陆地。预估是在礼拜3的5点钟，暴风圈就有机会接触到东半部的陆地，所以呢，东半部地区首当其冲。紧接着在礼拜4的清晨凌晨1点左右呢，就是它笼罩范围最多的时候。到了礼拜4的清晨，基本上呢，全台湾新竹以南都会笼罩在它的暴风半圈以内。所以呢，包括在东半部地区，包括在恒春半岛的南部地区，明天开始就能开始感受到风雨会越来越强。好，我们来分析一下，如果以这个速度来看，基本上明天的清晨出陆，但是中心位置恐怕是要到后天的凌晨才有机会登陆到台湾。那一路就从台湾的东南端进到巴士海峡来通过。那来看到在风雨预测当中，先来锁定在这一波强降雨的哪些地方要特别留意呢？因为这个台风东半部地区是首当其冲的，所以从明天开始了，包括宜兰、台东、花莲，甚至在恒春半岛的屏东一带，会先开始感受到强风豪雨，尤其是在沿海这一带会有强降雨的情况会发生，特别留意。另外在中部以南的山区也要特别小心。那西半部地区的感受可能会慢一些些，接下来要等到暴风圈正式笼罩进台湾之后，西半部开始才会感受到明显的风雨。但这个台风来说，东半部是雨很强，但西半部风不能忽略，因为现阶段来说，今天、明天开始高压又会往南移，再加上了吹东北风的影响，所以在西半部地区要小心，沿海的风也会非常非常的强。东半部地区是感受到雨非常强烈，但是在西半部地区来说呢，这一次的风的感受会比过去来说要明显许多。好，那我们来看到影响最剧烈的时间怎么来做观察呢？从今天开始，今天的傍晚开始过后，北半部地区、东北一带就会受到外围环流云系的影响，就会开始出现一些间歇性的雨势了。那入夜开始之后呢，东半部地区就会开始明显感受到雨会出现，尤其在明天一整天，整个暴风圈接触陆地，甚至登陆台湾之后，明天、后天2天，东半部地区的风雨都会非常的强，尤其雨要特别小心，山区也要慎防这个豪大雨的情况。到了礼拜3的傍晚下午过后呢，恒春半岛一带，甚至是在西半部地区，雨势也会开始跟上来了。影响时间最剧烈就是礼拜3跟礼拜4的2天时间，这个台风一路要到礼拜5才会完全慢慢脱离台湾，但外围环流还是影响到，所以礼拜5、礼拜6的天气依旧是不稳定的，整个下雨的时间会延长拉长到整个礼拜，甚至到礼拜6都可能还是会受到外围环流的云系影响。好，那当然这个台风因为中台它是小犬是中台的等级，所以在风浪部呢也不能轻忽。我们来看整个风浪的预报图来做推测了。整个风力预估当中，当然目前来说看到了首当其冲最强的，包括在东半部一带，像是绿岛、兰屿，甚至是在澎湖一带都会出现10级以上的强阵风。但是在西半部台湾地区也要特别小心，因为在西半部也可能来到7到9级的强风，不能轻忽。而至于在波浪预测部分来说呢，东半部的沿海一带从今天下午傍晚过后开始，整个风浪就会开始明显的增加，尤其沿海一带的浪高会来到4到5米，所以要特别留意，在今天基本上整个沿海的渔船作业都要停止。好，我们从影响时程表来关注了这2天特别要注意的降雨区域，要哪些范围要特别留意呢？今天开始呢，主要是受到了整个外围环流云系影响的是北台湾跟东北一带，间歇性的雨势就会开始出现。
现了。到了傍晚甚至是入夜之后，东半部地区也会开始出现局部豪雨的现象。至于明天、后天连续这2天就是台风影响最剧烈的时间，暴风圈接触陆地，甚至开始笼罩之后，包括花东地区、包括恒春半岛都会是豪雨以上的等级。另外，在北部、南部的山区也会出现豪大雨的现象。所以礼拜3、礼拜42天真的不能轻忽这个台风的威力，要提醒大家提早做好防台准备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寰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